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拉斯维加斯的第几天？第3天。然后今天是要去湖泊水坝跟大峡谷。然后湖泊水坝就是很著名的场景啊，也是观光胜地。这个是变形金刚关那个 MB-1的那个场景，还有加州大地震的一个场景，就是把水坝裂开，然后爆炸那种画面啊。所以在我们进来湖泊水坝之前呢，然后有一段是要安检。第一句话就先问我：“你有带武器吗？”当然是没有带武器啊！我是全家大小出游，总会有带武器。所以带武器也不会给你收。对，因为他也没有强制收车子啊。但是我有看到，就是前面有人就是叫他停旁边，然后可能就是真的是要全车安检嘛。可能那个人看起来怪怪的，可能他是恐怖分子。可能中东人吧。对，也许。你不要歧视中东人好不好？这跟中东人没有关系哦，中东人是无辜的。好，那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了，拜拜。这座桥也会让我联想到那个名侦探柯南。名侦探柯南不是有一个水坝被炸？哇，这么多人啊！胯下酸酸的。